山托的台风造成南部以及东部灾情，其中台东破千累积雨量，使得溪水暴涨，把山区素材冲刷到海边，整个沙滩布满数以万计的漂流木，多到沙滩都不见了。而富冈渔港外海出现浮木团块，渔民担心会随着海流漂入港内，恐怕会影响通行。台东县政府则是表示，将会展开灾损清查，若是渔港有漂流木，就会派机器清除。而至于河床以及沙滩的素材，未开放前请勿捡拾。从民众提供的画面上可以看到，大武渔港的港湾内布满了漂流木，而除了大武渔港之外，在台东的富冈渔港外海也是出现了浮木团块，而渔民们就担心大量的漂流木会影响当地的渔船航行的安全，以及破坏当地的富裕区。目前也已经通知县府以及相关单位。昨天晚上我们有下去看的量没有那么多现在的量已经变多了。去年的漂流木蛮多的时候，我们有跟县政府反映他们就蛮积极的，就派一些人员还有一些经费下来，就是作为那个漂流木的清除。所以今年度可能也会这样子做，因为他们每年也蛮关心这里的珊瑚啦、砗磲贝的状态。所以我们可能接下来我们就会跟县政府报告这件事。富山护渔区的志工担心这些漂流木会对富裕区造成破坏，但目前也只能再视情况才能够进行调查的工作。最主要是我们的漂流木一多就会撞击到，包括上年的砗磲贝也是一样雨量多的时候，飘进来的漂流木多，它就撞击到那个我们富裕的那个砗磲贝的一个状态，就把它可能就是撞下来的几率就蛮大的。林业保育署台东分署则指出，目前这些漂流木主要集中在2533号的保安林，也就是富冈南段，以及第2517保安林健康段，还有2506保安林太马里乡的金华、泰王以及泰德段。而目前分署也将启动漂流木的调查工作，尽速完成具标售价值的木材辨识工作，并与县府确认后，将同步公告开放自由捡拾的时间。记者陈基林台东市报道。